救护车赶紧将受伤的妇人送往病院治疗。这件意外发生伫今仔早9点外，妇人骑机车经过国道6号埔里交流道附近的这个路段，路边一面大型的广告看板被汹汹吹来大风吹倒，妇人拄好经过，就被倒落的看板拍着伤。徛的时阵，风头怎倒落来，怎讲的这头怎栽落去啊？就袂闪嘛，咱就拄好风，拄好你倒，拄好徛过安尼尔，咱袂闪啦。嘛袂赴啊。嘿，伊就风就向我坐怎栽落来哦，嘛无动。嘿，有会哦。埔里盆地今仔天气是非常奇怪，不但热甲互人挡袂牢，一向无风的特色，今仔确实吹起了一阵大风。踩伫国道6号卡的这面大型看板，可能就是因为挡袂牢大风一直吹，就安尼规面倒落来，连固定的竹篙都弯翘凹断，可见当时的风势有偌强。风力特别的强，就在我们这个埔里交流道的附近哦，被强风吹倒哦，刚好有一位机车的女士哦过去哦被扎到，那在此也要请各竞选的这个候选人哦，招牌要按规定来摆放哈，然后要固定哦，不要受到这个强风的影响其他用路人的安全。受伤的妇人头壳甲骹拢有刺着伤，广告看板业主嘛赶到病院专程陪同进行治疗甲检查，加在伤势并无要紧。因为已经接近年底选举，各大道路拢有候选人设立大型的广告看板。警方嘛呼吁设立看板的候选人，除了要依照规定申请设立以外，同时嘛要检查确定设立的看板是毋是有稳固，避免再度发生无必要的意外。记者王嘉成采访报道。